响应种树啊、守护环境的观念，有一阵台北的教师甲义工特别来到中寮山区种树啊。伊所种的树啊，包括着台湾原生种的树种，希望讲会当学习过台湾树王称号的赖培源，对着做哪运动的热情，嘛阁后一代会当看到南投县的好山好水。踏着欢喜轻松的脚步，大家爬上山头，要来为中寮的山区增加偌济历史美景。发起活动的人就是伊，大学教授王尼，嘛是中寮乡的子弟，被台湾树王赖培源正确精神感动了后，实际付出行动。大雪山有一个台湾树王赖赏的精神哈。种下这棵千年树呢，能够保留到千年，就是不砍伐、不买卖、不传子，然后希望这棵树呢，透过我们种下去之后，可以一直守护着这片土地，然后让这里的那个平林溪的水源水位可以高涨，好、哦，可以在未来呢提供很好的这个水土保持。五十多人为台北来个中寮乡的山区做响应进秋的活动，那深深来表达对大自然的感谢。更认真听到正确的专家来教导，希望好每一张树啊，拢有正好的环境，会使健康成长。大家提着工具展开正确的行动。南投县副县长陈进新嘛亲手来种下树栽，在县内一直努力地推广着造林运动之下，为了制定热心民众的加入，会使发挥更大的效果。自己掏腰包。来重视，甚至于找更多人来协助，来共同来关心，所以这种一集我们非常感动，所以今天就特别赶上来，一方面感谢他们，一方面对我们重视未来的推广，还是希望更多社会人士大家共同来配合。王尼教授等人已经是第四遍来到南投种树啊，嘛讲会继续来坚持落，希望种的树啊会使守护中寮这片土地，展现生态丰富的一面。记者林明新采访报道。